Hello， 各位大家好，我是草莓牛呆。今天终于要带来这个墨染活动的一个重点整理，这也是台版赶进度众多课长最引以期盼的活动之一。墨染，事不宜迟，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活动内容吧。首先，这边的限定建造总共有六艘船，两金两紫加两蓝。那除了建造以外，江风其实也可以在地图中去打捞。那剩下就是这个金皮的舱门，只有建造。其实每次建造，我觉得大魔王都是在纸皮身上了。那这两只纸皮是否能够顺利出货，都还要看各位玩家的运气了。蓝皮应该基本上不是问题，所以这边这一次最可怕的应该就是会卡金皮舱门或是这两只纸皮了。当然，除了建造以外，无氪可以入手的就是这些金刚、真名、陆奥还有大潮。金刚除了兑换之外，它也可以做打捞。那真正只有兑换的只有真名，那陆奥也是一样，你必须要累积报酬，累积一万点，它就会送你一台。每次的两万点、四万点，它后面还会再送。这个大潮除了兑换以外，它也可以做打捞。所以也就是金刚或是大潮，你有打捞到的话，你就可以省下这个额外的点数去换你想要的东西。基本上这次活动点数要毕业，其实不是很难。那除了建造以外呢，它这次还会新增一些期间限定，当时候有卖的就是江风、真名、招潮、文月。那除了江风有卖 skin 之外，它其实自己本身也有结婚的 skin。那我不知道台版会不会直接一并上结婚的 skin。好，那再来长门会卖这个睡衣系列，长门也是一样，它其实一开始就已经直接上架它有结婚 skin 了。那有结婚跟额外的 skin 就看你要怎么去买了。那金刚、萧月还有陆奥其实也都是期间限定可能会贩卖的，那台版会不会上就再说了。那这个萧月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玩的，他的小人物是在做运动嘛，而且也是会生气会翻桌的，我觉得这个 SD 的角色非常的好玩。那陆奥其实也是蛮可爱的，他会在后排会出现一大堆的蛮鸠战队出去打。好，那我们来直接看一下奖池的部分。这次可以兑换的就是三个角色。那金刚前面我们也讲过，他可以打捞，大草也可以打捞。那如果你这两只有捞到的话，马上现省6000块，剩下就是可以拿去换金箱啊或者其他的道具。那这次比较新增的应该会增加这个所谓的心智单元，毕竟你要觉醒要提升等级一定会缺这个，所以活动送你这个尽量把它全部换起来，尽早把你的角色全部突破等级上限，要打活动就会非常的简单了。剩下能够换的就是把这个科研图纸换好换满，总共全部都要换满是39000点啦。如果你有打捞的话就可以减少不必要的点数，那自然要毕业的门槛就会降低很多了。另外在累积点数部分也是可以累积换出这个陆奥，那累积的奖励里面有很多很丰富的金书啊或是改造图，当中也会有这个所谓的心智单元，那到时候内容物再自己去参考看看了。好，那这一次的海域基本上点数大概就是这样，最高的点数到180，它其实还是有那个每日三倍的一个奖励啦。那你可以依照你的等级、你的难度去挑战你的所谓的适应关卡。当然，能够打到 D2 应该是最好啦。而且这边最高等级是到90嘛，如果你觉醒之后100级以上来打，我相信应该是蛮轻松的。那每日任务可以增加点数就是3兆跟15次的初级，总共有600点。那你中间从 A 图打到 D 图，已经累积了不少点数。加上通关也会给你点数，所以总共要39000点的这个毕业门槛其实已经去了一半了，剩下你每天稍微周回个5-6次要毕业真的不难。好，我们来看一下关卡条件。那一开始其实 C 图其实没有绑所谓的后排，它都是绑一个重巡、轻巡，甚至一排都不给你绑，所以 C 图相对来说比较亲民一点。唯一在 C4 可能要求航空会比较高一点，要到大于850以上。再来 D 图的部分开始有绑后排了，战舰啊、两重巡、驱逐都是蛮必须要的。尤其是到了 D2， 它要求雷级要大于1000，所以你要多上驱逐以外，可能
彩棒你也要稍微准备一下了。那火力的部分也是只能靠战舰去撑，或是重巡去撑。再来这边这一次的这个勋章，你只要 D2 通关就可以拿到这个钢铁之花的勋章。那至于 ES， 其实真的是没有奖励啦，你可以无视它。那这一次一样都会出现所谓的 Sailing。那这次的打捞其实没有新的武器装备，基本上就是就你缺的装备武器去考量，说你可能比较缺哪些装备再去做打捞了。一样啦，有精英怪的地方就是追着他打，那精度掉落率自然就会比较高了。好，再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角色性能。首先是长门。长门的这个核心技能就是作为旗舰的时候会提高所有重鹰角色的能力，这里面还有增加航母造成的伤害，所以比起三力只能提升所谓的炮击火力，那长门除了炮击火力之外呢，还会增加重鹰航母的伤害，那命中也会提高。在往后的高难地图，命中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项目。那除了这个核心技能之外，它还有一个重鹰大漆。这个重鹰大漆跟一般的大漆不太一样，除了散射的小子弹之外，它中间还会多出三角的一个超强爆发伤害。这个爆发伤害不但打道中或是打王的时候输出都是非常非常的高，比起一般传统的大漆只能轻轻杂鱼之外，这个重鹰大漆是只有重鹰角色大漆里面才会拥有的技能，这打王非常的痛，非常的好用。那陆奥也是拥有这个重鹰大漆的技能，所以整体而言，这个长门不但是坦度在火力上面都有很高的成就之外呢，其实也是主重鹰队的一个核心，在高难推图的时候你会用到，你要当演习毒瘤的时候也会用到，所以这也开启了所谓的吃喝门，或是未来的天龙门，还有天地门。这些很恶心的演习毒瘤角色，这些都脱离不了所谓的长门，所以不管怎么样就是把它抽好抽满。你要是没有抽到这只角色，你后面真的会非常非常难过，你只会被别人毒打。就算你不碰演习，你在未来要推土要组重鹰舰队的时候，或是走组重鹰相关队伍的时候，少了长门真的就是绑手绑脚的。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江峰的技能。江峰在初级的时候，队伍中的重鹰驱逐呢会增加对巡洋的伤害，提高 15%。 再来自身的鱼雷会不受装甲补正的影响，也就是他对所有的装甲补正都会变成 115%。 原本的鱼雷对轻甲是 80%， 对重甲是 130%， 他变成说全部都打平，对轻甲也是 115%， 对重甲也是 115%。其实这整体下来啦，江峰其实就是针对巡洋输出用的，那除了特定的关卡之外其实没有太多发挥的空间，所以他基本的坦度没有很高，那火力也是作为特定舰种使用的话真的泛用性不是很高，推图就还好，所以泛用性非常的低，比较说是一个特化型的角色。好，再来金刚真名一起讲。金刚有一个核心技能，就是提高所有金刚级的炮击啊、命中、机动属性，所以它也是一个 buff 机，也是一个核心 buff 的技能。不过它绑定的是金刚级的角色。那真名他在开炮的时候会增加自己的炮击还有防空属性，那最多可以叠四次，不过要开炮才会叠一次。那基本上长期战斗或许还可以期待。在道中短期战斗你可能开炮个两次差不多就会结束道中，所以泛用性也不是很高，那练起来的基本上也是打王才会比较有好的效率。那他们金刚级整体的性能都还不错，坦度火力都可以，而且副炮也可以装备所谓的轻巡副炮，所以在清理自爆舰的能力也会比一般传统的战巡好用很多，所以推图还不错，演习可能就没有什么在做演习，战巡防空其实也还可以。那如果是有爱的人，你可以把金刚级的角色组队组起来带出去玩。好，接着看一下春月跟萧月这两只的技能，其实都一样，
只要是防空圈里面有飞机被击落的话，自身的炮击防空能力都会再提高 25%， 持续8秒。这个技能是可以刷新时间的，但是不能重叠，最高就是增加 25%。 那刷新就是8秒倒数之后，再刷新就从8秒开始倒数。这个在未来12章的时候有大量飞机出现的话，他们在前排可以扮演非常重要的对空角色，因为飞机一直来，它可以不断刷新自己的技能，提高自己的上限，所以对空的角色还有火力上面的表现其实都还不错。那前提是要有飞机，那如果是在没有飞机的关卡里面，他们表现真的就是一般般。整体的坦度不算高，对空是很好用的，因为一般驱逐对空都不是这么厉害，那他在驱逐里面算是出类拔萃的，所以在有飞机的关卡推图会是不错的表现。演习基本上没有人在用了，辅助他们只能自强化，所以没有对其他人的辅助。拥有主炮加一的驱逐很少，那12章以后他才可以发挥他的专长，就是专门打飞机，一直打飞机一直爽。那如果没有飞机，他就是一般般了。好，剩下三只蓝皮一次讲。那这三只角色说实在啦，基本性能作战能力都不是这么厉害，顶多就是一个卖萌专用的角色，而且他们都会出 skin， 你都可以把它带回家。尤其是这个大潮，大潮这次虽然没有卖 skin， 不过后面官方免费送的 skin 它可是拥有两件，而且这两件的设计度我觉得是很厉害的，千万不要错过这个大潮这个角色。那另外有人说这个满潮荒潮什么时候会出现？这个满潮荒潮呢，其实在日版的时候是以每月登录签到的角色为主啦。那现在现阶段台版还没有的话，只能透过这个每日签到来获得这些角色了。好啦，以上是这一次墨染钢铁之花的一个活动情报整理。这次的情报活动其实不是很难打，活动地图也是相当的简单，没有特殊的关卡，没有特殊的武器，就是一般的打捞活动。不过这边最重要的角色就是长门，希望各位能够把长门都带回家了。好了，以上是今天这个墨染活动的一个重点整理，希望能够帮助你。那有问题在下方留言告诉我。那我是草莓妞，我们下次见啦，拜拜。